月三日晚，歌手郑智化在社交平台发文，就浪姐三中王心凌组队《星星点灯》歌词改编一事表示愤怒，称关于我的经典歌曲《星星点灯》被乱改歌词一事，我表示震惊、愤怒和遗憾。原本歌词是肮脏的一片天，星星在文明的天空里再也看不见，变成是晴朗的一片天，总是看得见。关于歌词内容被改一事，网友们众说纷纭，有人认为平台应该有版权意识，节目组修改歌词前应该事先和郑智化进行沟通才对，这种做法是对于原创者非常不尊重，甚至是侵权行为。其他网友则认为歌词改编的没什么问题，时代变了，内容也要与时俱进。其实之前央视也曾经有人改编过这首歌，也是把肮脏的一片天改成了晴朗的一片天。如今郑智化只对浪姐三中的改编提出异议，难免被认为欺软怕硬，不敢得罪央视，有蹭热度的嫌疑。你对星星点灯的歌词改编怎么看？欢迎留言讨论。